嘿，这个汉堡糖怎么这么瘦啊？嘿，这个汉堡糖怎么这么胖啊？你看我胖怎么了？我是很好吃的。看我瘦怎么了？我也是很好吃的。我好吃，我好吃，我好吃。打你，我打你，我揍你，揍你，我打你，我打你，我揍你，揍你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都不要吵了，让我来尝一下你们两个谁更好吃。先来是这个瘦的汉堡糖。好好吃啊。再来吃这个胖的汉堡糖。哇，有好几层耶！一包小糖。好好吃啊！